嗨，大家好啊，我是沙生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去探寻的是位于香港被当地人称为是禁区的一所学校。那这所学校啊，在当年废弃以后呢，时常好像就能从它的教学楼里面发出一些奇怪的声响。这种声响呢，就像是那种乐器发出的当当的这种声音，甚至还能听到有小女孩的那种呜呜的哭泣声。因为这个地方它比较的偏远，平时去的人呢并不多。那这究竟是怎样的一个学校？它里面又会隐藏着什么秘密呢？那今天我们的故事就要从这里开始。你看沿途的风光非常的漂亮。这底下是一个湖，离我们的目的地大概还有4公里左右。本来可以坐巴士，从那个地铁出来以后发现有这样的自行车，然后就弄了一台。这边骑行还不错，它的路况很好，不算特别的陡峭。这下面的湖怎么样？嘿。你看，这里就是今天我们要来探寻的这所学校了。它的名字叫做学维公立学校 （Parkway Public School）。这个学校它就在这个里面。现在已经是大门紧闭那铁门都生锈了，上面还有一些什么公示栏。这里面看上去已经是杂草丛生从这里应该没法进去，我们从旁边看一下。它旁边这里有一条路。或许我们可以从这里进去。哇，好多支座，铁网都已经倒掉了。学校就在里面了。上面同样有学校的名字，下面呢是2个圆环扣在一起的，这应该是它的标志吧。这个学校呢，它是一个 L 型的结构，你看这是主楼吧，旁边还有一些侧楼，中间呢就是一个篮球场。我们从这边去看一下。周围扔弃了很多的垃圾。这个房间是个长方形的，空间并不是很大，沙发都被上面的天花板的木材压扁了，可能是一个储藏间，或者说是换衣服的地方。打不开，从那边走。
这后面，嘿，有人吗？哇，这教室里面啊，感觉有点阴冷，地上有些钢管，你在黑板，上面是铁棚。教室的面积大概也就是70-80个平米吧。在地上啊，灯光散落的一地都是。哦，它是围着这个山坡修建的。你看，在这个上面啊，还有另外一栋。不过这个房屋的屋顶上面都已经长满了树。那这个学园公立学校啊，大概是上世纪1950年代的时候建立的。然后在香港回归之前，大概是1996年的时候呢，因为好像是生源枯竭了，然后就废弃了。废弃以后啊，时常就从这个学校里面有各种奇怪的传闻吧。这边是另外的一栋。并没有什么特别之处，看上去很多东西都已经被清空了。那上面的风扇，嘿，是这样的。哇，这里面感觉好像在过去有人住过。你还挂了一些衣服，还有毛巾。你这个灯吊在这空中。还有过去黑板上的一些留言、通告、日记室。破烂不堪。哦，这里可以通向上面的教学楼，我们待会儿去看一下隔壁啊。说当年在这个教室里面啊，能发出或者说能听到有那种乐器的敲击声，但是我们并没有看到有乐器。公立学校，小孩画的画，教务处，这应该是个小学吧？小学5年级中文科。你能分辨下列词字的读音吗？难民、腐烂、男女、蓝色，还能隐约看得到一些小学的一些这个文字的教学。语文课，对，中文课吧。哦，这个门啊，没想到是铁门哦，还不是木门。你看，这是个铁门，哎，2道锁。哎呦，这门一定是在过去啊，蛮结实的。上面能隐约看到有班级限额44、45人，还有一个班44，那人不少哦。嘿，这以前的课桌，这有点小哦。哎，这里啊，竟然还有香烛哎，被这个塑料桶啊罩住的。那里面有好多香烛，难道过去啊还在这里来上香吗？
哦，松坡屋。嘿，这是这个房屋的名字，不过里面都是空的，不知道这个松坡屋在过去啊是放什么东西的，有点像是一个办公室，因为它空间并不是特别的大。这边没有了，从这边走。铁窗户。哇，好多的羽毛球拍，地上啊，全部都是羽毛球拍，小孩以前玩的。已经都弯曲了。这个应该是个器材室吧？器材保管室、体育间。这边应该是卫生间吧？你看这边有一排，也是 L 型的，那边写上了男厕，这边是女厕了。这么小一间一间的，上面都已经坍塌了。周围的植物啊，真是蛮茂密的。哇，这里面看上去啊，还蛮黑的，一股阴冷的感觉。四周的墙壁呢都是镂空的，但采光呢并不好，就是因为刚才我们走过来的时候啊，周围的植被呢非常的茂密，把周围的光都已经挡住了。哦，这面好像通到后山了。铁网。半个世纪的建筑。灯管。嘿，有人吗？地上有好多纸，写什么？公立学校学生成绩表，语文200分，作文200，抄默200，习字100分。学前儿童疫苗注射，哦，这是一个防疫证，上面都是空的了。一片狼藉。这里还有一个录影带，写什么？情牵2代人。哦，是一个动画片啊。哇，这上面还能看到好多人的照片。建校委员文英华村长预兆。哦，那这些人啊，应该就是这个学校成立之初的时候的一些负责人了。那就是校长喽？不一定是校长啊，因为他们都写的是建校的委员，我觉得应该是建校的一些创始人吧。
看上去啊，还真是蛮有年代感的。中间的这3位啊，应该是学校更重要的一些角色吧。照片要大一些。电闸，没有什么反应。嘿，这门好像开着的。天花板都已经没了，直接能看到上面的这个铁棚了。非常空旷的一个教室，这要比刚才前面看到的那些教室啊大一些。连那棵树啊，都把上面的顶棚给压塌了。旁边是铁网，这应该通到后山了。上面还有一层。制作，哇，上面有点不太好走哦，得这样钻过去了。嘿，有人吗？这里面有一台钢琴。这或许是一个音乐教室吧。你看地上散落了好多的纸张，上面写上的是公立学校学籍表，这应该是学生的健康状况和品格的一个记录表吧。这里有乐谱，上面写上的 Moonlight。这不是贝多芬《月光奏鸣曲》第1乐章吗？哇，你看不少的电影啊，像一些恐怖的啊，还有那种杀人的电影，像我记得有一个《名侦探柯南》啊，其中有一集就是这个乐曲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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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大概是这样的，有听过吗？听过哎，难道这个传闻是真的？传闻啊，我这个乐谱啊放在这个地方。难道是一个巧合吗？正面来看，这台琴啊，已经特别的破旧了，连它的琴盖啊，上面的琴盖都已经没了，高度大概是121左右吧。不过在过去，这台琴啊，一定是质量不错的，因为你看它的这个琴键啊，全部都是象牙的琴键。不过机弦机啊，全部都已经没了。传闻啊，在晚上过了0点以后呢，时常就能听到这个教学楼里面啊传出一些奇怪的声响。这个声音呢，就像是从乐器里面发出的旋律，但它又不是那种很优美的感觉，而是一种比较生硬、比较单调，又或者说比较冰冷的声音，就像那种当当，频率很低。应该是低音区啊发出的声音，这就像是每间隔几秒钟啊就能听得到，好像是有人啊在琴键上面练习，又像是呢在找某一个琴键，仿佛啊是一只无形的手呢正在演奏一首未完成的乐曲。那过去啊曾经有人说啊，是因为有一个小女孩呢在这里弹琴的时候失踪了。后来好像是被迷失在了这个钢琴里面，又或者说是被困在了钢琴里面。他在努力的弹奏那个琴键啊，希望有人能听到。如果能完整的把他的那一首歌曲啊听完以后，小女孩啊才能逃离出来。
还有人说啊，如果触碰了这个琴键啊，就会生病，就会发烧，甚至还会在晚上的时候啊，看到有黑影呢站在自己的面前。听上去啊，还真是蛮惊悚的。这就是我知道的关于这个学校啊，它的一些奇怪的传闻吧。不过现在看到这个破旧的钢琴啊，真是蛮可惜的，也有一丝啊说不出的感觉。你看，曾经啊，有多少人呢会坐在这个椅子上面啊，演奏着这一台钢琴，把那些优美的旋律啊，透过这一台钢琴呢，回荡在整个教室里面，又或者说是回荡在整个校园里面呢？大家在这里啊，有说有笑，欢声笑语的，是不是挺有趣呢？所以曾经这里啊，也一定是有着许多故事吧。不过如今呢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破败不堪的教学楼了，好吧？那这里啊，也就是这样了。那我沙僧，我是小司。现在呢，我们在这个传闻中啊废弃的教学楼，那我们的旅行呢又将继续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